大家好，这里是张杰财经观察。今天呢，我们谈一下粮价问题，强调一下粮价问题和俄乌战争的关系。现在呢，那个世界各地都在报道这个粮价的上涨，而且我们可以知道的话呢，在乌克兰呢，有世界最好的、最肥沃的黑土地，是世界重要的产粮区，也是世界重要的小麦出口国。也就是说，乌克兰打响了这个战争，它这部分粮食呢可能就不能出口，甚至呢从这种人道主义和它的危机的话，它还要世界上呢帮助它的粮食。但是在这个说法的背后啊，到底是个什么样的真实的状态？首先的话呢，很多人说呢，乌克兰对欧盟呢没有价值，因为它的整个的劳动生产率啊很低，它的人均 GDP 很低，所以呢它就没有价值。实际上这个乌克兰对于欧盟的价值啊，我一直在讲价值巨大。有些事情呢你不能仅看所得，你要看安全。欧盟如果的话呢控制了乌克兰，那可以跟大家讲，欧盟的粮食安全就得到了强有力的保障。它这个粮食安全对它才重要呢，它不在于乌克兰有多少的其他的贫困人口和 GDP 的问题，它的贫困人口其实相对于中东的那些国家还是有限的，同时呢它的粮食才是关键的。中东这些国家你可以注意到，他们的话呢都是一些沙漠国家，这些人口呢如果迁到了欧洲，那都是他的难民涌入的，对欧洲都是重大的粮食需求增加。你相反呢，如果欧洲要是控制了乌克兰，乌克兰生产的粮食呢，那是欧洲粮食重要的保障。其实现在我们可以注意一下，凡是从事农业多的，它的 GDP 算下来都很少。原因就是现在的人类的粮价，被美国已经搞得极为便宜，而在这种极为便宜的情况下，它可以非常有效的去打击很多呢，就是说它必须是农业相对内卷、相对精耕细作的一些地区。包括呢现在的话呢，在这个立场上美俄是非常一致的。也就是说现在俄罗斯的话呢也在大量的出口粮食，而的话呢以前呢苏联的话呢也是把粮食农产品弄得很便宜，他那些给他供农产品的这些国家呢，就他就可以很容易的去换到他们的劳动、他们的劳动力。实际上可以大家注意到什么，你在日韩崛起的时候，日韩的农产品可是极贵的，而且它限制进口，它通过它的农产品的极贵保护它本国的农业产业，保护它本国的安全，也使得它农业的农民算起来这个收入和 GDP 就跟工业相当了。所以你要从这个角度算的话，你要是按照日韩的标准你去算去农产品的价格的话，那么按照生产力评价算一算，那么的话乌克兰呢就不是那么样子很低的 GDP 咯。所以在世界的战争的面前啊，粮食的安全呢它不是拿钱衡量的。欧洲的话呢，其实在这个俄乌战争我一直在说这个欧洲的是有野心的。欧洲的野心是什么呢？它是希望欧盟它能起来以后它能和美国对抗的。它就是说借着俄罗斯打乌克兰，借着它的话呢，德国就要加强它的军事。而同时呢，你要能跟西方这个对抗的话，很重要的就是它粮食的安全。实际上在一次大战、二次大战的时候呢，英国封锁德国的时候，对德国很大的一个国内压力就是它要饿肚子，它粮食是不够的。
他的粮食对他来讲呢是个非常紧张的问题。所以德国人的话呢对于这个事儿是很清楚，但是美国啊他有极其充足的粮食。所以现在呢这个粮食的博弈说是涨了一点，现在这一点涨呢离真正的粮食的危机和博弈还差得远的呢。只要的话呢涨了这些价的话，种粮变得有利可图，美国和俄罗斯都有荒地迅速可以补上。真正的呢这个涨价呢现在可能说也就是个粮食成本带动的。为啥呢？现在西方都是石油农业，你的化肥是用石油造的，你的各种机械是要吃油的，所以这事儿一算的话，油价就涨了这么多，对不对？它粮价跟着涨上这一点那是应当的。像这个现在呢那个美元的印钞它已经带来了粮价的上涨，使这个事儿呢他给算到了俄乌战争的头上，避免了很多时候的对他印钞更多的指责。这是这个他的政治正确，他的政治方向。所以对于这个粮食问题呢，从长期看的话，这个安全的意识啊是特别的重要。从短线看的话，目前呢离危机呢可能还有一些距离。谢谢大家，这个问题呢，今天跟大家分享到这儿，再见。